每日一百字，歇心、读心、明心。原来开悟这么简单。秒懂楞严一千日，让我们一起共同学习。经文段落：云何六报？阿难，一切众生六世造业所招二报，从六根出。云何二报从六根出？一者见报，招引二果。此见业交，则临终时，先见猛火满十方界。王者神士非罪成烟，入无间狱。发明二相，一者明见，则能偏见种种恶物，身无量位。二者暗见，即然不见，身无量孔，如是见火。烧听能为火汤羊铜，烧席能为黑烟纸焰，烧胃能为焦丸铁明，烧处能为热灰如炭，烧心能生心火，并啥山谷空界。接着是消文，铁床铜柱意思是火烧烫铁床铜柱，或汤羊铜，或意思是无足之鼎。汤或为一种古代烹人的刑具，或汤羊铜也是刑具，地狱刑具的种类。黑烟纸焰，极臭味道与温度很高的纸焰。焦丸铁明意思是焦热的铁丸跟滚烫的热汁。佛弟子以上消文，恭请建辉法师慈悲开示。诸位全球云端共修的学员大家好，今天是秒懂楞严一千日，第671日，我们现在要来谈很恐怖的地狱报，这地狱会怎么样出现在我们的生命中呢？最好不要出现，但是我们要一定要知其然，知其所以然，那你只要知其所以然，你就可以避免出现这个地狱的果报。这段是阿难他提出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因为大部分的人他听过六道轮回，可是他却不知道这六道轮回是可以避免的。一般人是认为呢有一个地狱，那地狱呢在哪里，就是在某一个时空，我生下来它就有，存在在某个地方，你如果做错事你会被关进去，这是一般的想法。那阿难呢他听完楞严经之后呢，他就在想这个是本来自有，就是他就是有一个空间，有一个地方叫做地狱，那你就要要小心你不要去嘛，或者是你不要被地狱的使者拉走，或者是呢我们在七月的时候会有这种鬼门的概念那民间信仰里面对于地狱有很多的描述，我们都会很害怕，小时候呢听到这个地狱游记比较多的是升起一种恐怖的心，那佛教是教我们要很害怕吗？或者是要很诅咒有一些做坏事的人最好被关去地狱吗？那到底佛的看法是什么？阿难他就问此道为父本来自有，就是如一般人想的，他本来就有一个地方，有一个时间，是这个有什么时空的一个定位，你本来就可以就可以找得到他，那他就跟你没有关系，因为他是另外有一个时空，那或者是呢他其实不是，他是随你的心，是众生妄习升起，是这样子的吗？是我们自己制造的吗？那我们怎么制造？我们怎么制造出地狱来让自己陷入其中？既然大家都不想去地狱，如果我们是被推进去的，我们还可以客诉，但是如果是自己做的，那我们就要很注意，我怎么会把自己搞成必须要去地狱？
所以呢，这是很重要的哦，因为我们学的佛，如果还不能够避免这些灾难哦，那你学佛要干什么啊？所以呢，佛陀就讲啊，一切众生十本真境，因彼妄见而有妄习生。这个妄习里面呢，啊，就原来就是虚妄的啊，它是可以啊避免的哈。啊，因此分开内分外分哈，那这个是前面我们所说，就是心里面有两个力量哈，一个是情感的力量，一个是理智的力量哈，一个是情，一个是想哈。那活着呢，所有的人呢，活着都是顺着自己的心想哈，我想我喜欢，我就会顺着自己的习性，我已经习惯了哈。所以江山易改，本性难移，是因为他已经变成一个本来的个性，或者是本来的生活模式哈。那死的时候呢？哦，当然就是顺着你平常的惯性啊哈，死从变流哈。所以他这里就在讲到一个力量，这个力量就是我们造成的力量。那这力量我们怎么造成啊？这死逆生顺二习相交啦哈。好，那一个是往下拉的力量，就是情哈。情多呢就往下坠哈，那情少想多啊，你的理智比较强，你的志气比较高哈，你就会有一种超越的力量往上升哈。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六道当中呢，往上的就是天啊、仙啊，或者是鬼王啊，或者是这些罗刹哈，它是一个啊情少想多啊，或者是纯想。那人间呢就是啊，有高有低啦，一半一半哈，所以我们常常会发现我们有选择困难症哈，理智上认为应该，可是情感上还是放不下哈，就在那个地方拉扯。好，那如果你情再多一点，就往下走到纯情的时候，你就去地狱了哈。但是这个地狱是怎么来的？是因为我们的纯情而升起的。所以佛陀呢，他就总结啊，此等皆是彼诸众生自业所感造，实习因受六交报。主要的原因就是自业哈。那我就知道啊、哦，原来地狱是由自业所感呐、啊。啊、哦，那自业是可改的哦，因为你只要知道这是自作的嘛。那自作呢，你就可以自改啊。既然有这个啊脉络可循，我们就知道哦。啊，那这样我们如果不要去地狱，我们就不要做地狱的因，也不要造地狱的业啊。所以这里呢就讲到十种因嘛啊，这前面我们谈到十种因，但是呢很多人说诶，那说不定还是有一个地方叫做地狱啊，那我看到的听到的这么真实的地狱它又是怎么回事呢啊，他就告诉啊，接下来就要告诉我们这个地狱的果报现前，它是怎么现的啊？怎么现？叫做受六交报啊。好，这一段很重要哈、啊，因为很少有经典讲的这么清楚哈、啊。我们只知道地狱里面有刑具嘛哈、啊，有铁锅，大家很熟对不对哈、啊？有 barbecue 哈、啊，然后有铜床哈、啊，然后喝铁啊，吞铁丸，喝铁汁哈、啊，羊铜汁哈、啊。但是呢，这个是哈。啊依稀仿佛知道有一些啊刑具在里面，但是它怎么让我们形成地狱的这个景况哈、啊？好，所以佛陀就在讲云何六报啊，六交报嘛哈、啊，六报哈、啊。阿难，一切众生六世造业所遭恶报，从六根出。六世就是眼识、耳识、鼻识、舌识、身识、意识哈、啊。我们怎么造业？我们用什么去瞪人？用眼睛嘛，哈，我们用什么去骂人？用舌嘛，哈，啊，我们用什么计谋去害人？用想的，哈，想出恶毒的计谋，哈。然后呢，我们用什么去打人？去杀人？用身体嘛，哈。哎，我们就是用眼、耳、鼻、舌、身哦，去造业嘛。好，果报呢？啊，果报就是从也是眼、耳、鼻、舌、身，哈，六根，啊，好，那六根是怎么来？跑出来这个结果呢，云何恶报从六根出啊，所以这里就在谈哦。好，我们先从眼睛开始哈、啊。你的恶报啊要让你感受到地狱啊啊，就是你看到嘛哈、啊。所以第一个叫做见报啊，招引恶果。你眼睛睁开就会看到地狱嘛。你为什么能够知道有地狱？因为你看到
啊，有什么？此见夜交，则临终时，先见猛火满十方界，亡者神识非坠尘烟入无间狱。哈，你要临命终的时候呢，你准备要去地狱了，你就会看到什么？眼前全部整个世界十方界都是猛火啊，这火灾呀，哈，还逃无可逃哈。那这时候呢，你的神识啊就会非坠哈，因为坠就是往下嘛哈，因为入无间狱的力量是纯情哈。纯情就是往下坠哦，好，你在这个猛火啊，在烧啊，哈，在烧，你的心是跑到这个火海里面去，哈，啊，飞坠尘烟入无间狱，好，那到了无间狱呢，就会出现什么？哎，发明二相，看见什么？哈，第一个就是看得清清楚楚，叫做明见。啊，明见见到什么啊？见到则能辨见种种恶物生无量畏。你最不想看见的就被你看得清清楚楚，你眼睛不要看，闭起来都还是看得见啊，因为这叫做明见嘛，哈、啊。好，第二个呢叫做暗见，还有另外一种恐怖，就是什么都看不见，黑到一和什么伸手不见五指嘛。你最害怕的就是眼睛看见跟眼睛看不见啊，一个是明见啊，眼睛一开全部都是恐怖的境界啊，那或者是呢眼睛睁开开全部都看不见，叫做暗见，即然不见啊，在人在黑暗中会怎样生无量恐啊，我们有无量的恐怖的情境，就是这两种啊。好，假设有一个地方呢，你进去却全部都不知道边，你也走不到啊，走不到地啊，那你都不知道在哪里，一直在漂浮，或者是一直在往下坠，没有一个底哈 啊底啊，到的地方呢会有什么？好，就开始出现了、哦、这个见这件事情啊，哈、啊，因为刚才看到无量火嘛，它的猛火就会开始烧，好、啊，你看到了无量的火烧来烧去呢，烧到哪里去？烧到眼睛，烧到耳朵，烧到鼻舌身意哦。好，所以火要怎么成立，火海要怎么成立，你就要听到火嘛，烧听这个火呢，烧到听觉就会听到什么火汤羊铜，就是咕噜咕噜咕噜、啊、有这么好听吗？没有、啊、很恐怖嘛、啊、你就啊，你听到哔哩巴拉哔哩巴拉，好，那全部都是火在烧的声音，所以火汤羊铜嘛，好、啊，烧到鼻子呢，嗅、啊、烧习，就是你在火场当中你会闻到什么啊？你就闻到黑烟紫烟啊，基本上呢没办法闻嘛，吸进去的就是什么？就是火烧的味道哈。好，火再烧到胃呢，啊，你就舌头感受到什么？能为焦丸铁糜哈，就是吞下去的丸，就是铁丸，热铁丸哈。然后呢，喝下去的汤哈，这个糜就是汤嘛，是铁汁哈，是热铁汁哈。所以你的舌头呢，吃到的是这种啊焦丸铁糜的味觉啊，你喝下去就哇，这个烫的不得了哈、啊！有时候我们只是喝到热汤太烫了，烫舌头，对不对？它这还不是烫舌头而已，是根本就是你喝下去，你的舌头是没有了哈、啊。再来呢，哎，烧醋，这个火呢，烧到醋呢，你就会感受到什么？啊，能为热灰炉炭哈、啊，烧心能生心火并洒山谷空界啊，哈、啊，好，所以你的景象就是确定是在火的地狱，大猛火烧，那就到地狱去啊。眼睛看到是火，耳朵听到是火，鼻子嗅到是火，舌头尝到的是火，然后呢，身体接触的也是火。心感受到的也是火，那整个世界当然就成立，你确定在哪里？确定在地狱。
所以地狱怎么跑出来？就是眼、耳、鼻、舌、身、意，看到、听到、尝到啊、感受到，甚至于心里面想到，就是无路可逃。为什么？因为它就是你的六根所长出来的报。你在这里面呢，怎么有可能说哦，这是一个假的？因为都太真实了啊，是不是？你摸到的、听到的、感受到的，都是地狱的景象。当然，全部串联在一起，你一定觉得你就是在地狱，你深信不疑嘛。啊，就好像我们在做梦啊，你在做噩梦的时候，你在里面啊拼命跑啊，奇怪怎么都跑不出去，因为你在梦境当中，眼睛看到、耳朵听到，全部都是这个状态。只有醒过来才知道，哦，原来是梦，要不然你根本不知道嘛。啊，所以呢，这就是啊一个果报的一种展现哈、啊，怎么展现？就是眼、耳、鼻、舌、身、意，叫做六根，六根受报哈。啊那这里呢是先举啊眼见为例啊，而且见还会串联哦，串联到耳、鼻、舌、身、意啊。你看这个叫做一体成形啦 啊地狱是一体成形，怎么一体？就是由你的心所展现出来的。那怎么会这样？因为你的业是由六根造，所以呢果报也从六根出，所以叫做自作自受啊，这是佛陀告诉我们的一个啊，这个地狱的形成哈、啊。好，以上是今天的内容。是建辉法师以及线上的师兄，大家好。我今天想要分享一下，就是大概有几十年的时候之前呢，大家对《地藏经》很相应。那我一度一直觉得我应该是有堕入地狱道过，然后就觉得就是念起来就是觉得很相应，好，这好可怕。然后我也听过我们班小朋友在讲过，生气的时候头上会热热的，然后手会发抖，就没有办法，然后就觉得好像有很热，然后好像有火过，那自己也有嗔心，然后知道自己，那我也知道是说，学佛了不应该生气，但是境界来的时候还是会生气。那因为这样子呢，就是常常就是生气不开心，然后造成身体上的病痛，然后每一周就会跑去那个民俗疗法的师傅去刮痧。那他的刮痧真的很痛，就是他是直接用手这样捏捏捏，然后他告诉我说，把我身体内部的不舒服把它变成外伤，然后让外伤消出来。他说这样子才不会累积下来，才不会变成那个癌细胞。那当然了，就这样过了三四年之后呢，我就觉得我自己怎么那么傻，就是平常礼拜一到礼拜五然后生气生气生气，然后礼拜六再去给那个刮痧师傅这样子拔一拔拔，然后弄得自己很痛很难过。然后呢等到后来我又问那个刮痧师傅说，可是我现在已经没有在生气，我也没有跟别人就是有吵架之类这种事情，那为什么我还是会有身上会有这样的那种不舒服？他说对，没有跟人家吵架，可是你的心里在生气。那他说这样也会起心动念，也是会让自己身体也会受伤。那后来才慢慢去注意到，然后让自己的脾气在去连这个意念都不要起。那这也是经过了好几年的痛苦的折磨，然后才会明白。那我想请教一下师父，就是说《地藏经》上面有讲说，若非业力即那个若非威神即需业力才能到达地狱。那万一不小心真的跑到那里去的时候，之前有我们有听过有一句就是罪从心起将心忏。那如果万一不小心跑到那里地狱去的时候，我赶快忏悔，不晓得还来不来得及。那再请师父净慧法师慈悲开示。这个非常谢谢那个刮痧师父哈，那个真的是大菩萨哈。不但呢知道我们的生病的一个解决方法，而且还可以从因上知道呢那个是心的问题哈。那既然呢你都知道有心的作用啊，那你凡事啊齁，你只要起一念忏悔之心都来得及齁。那重点是呢，你就
真的不小心去地狱，你要找一个贵人来提醒你赶快忏悔哈，因为当我们有果报哦，现在啊这个眼睛看到的是火，耳朵听到的是好火，鼻舌身通通都是的时候，你只会很害怕，而不会说啊忏嘛不小心哈，你不会不容易起呀哈，要有人提醒你说，哎，告诉你哦，这个是假的哦，这个是你的业所生起，赶快忏悔。所以我们要知道呢，有善知识是很重要的哈。就像我们现在诶，每天每天都这么的辛苦哈，然后呢到礼拜六要去给人家啊这个治疗哈，那治疗到最后呢其实又痛，然后又不能够不治哈，要不然也是长期会变成病嘛哈。那可是这个时候呢就有人来提醒你说啊，其实呢真正要从心来解决哈。那我们怎么样在这种穷途末路或者是已经无处可逃的时候呢，你还能够有一线的生机？其实你说这个忏悔这两个字，它就是能够回头的那个回啦。啊，忏是什么？啊，我看到以前好，这样子走的路是不好的，我马上踩刹车，叫做忏其前嫌。好，那悔呢？哦，这真的很恐怖，我们绝对不要再犯，我不要再来，我不要再堕入恐怖的境界，就是悔其后过哈。但是要有一个善知识让你起的一个什么诶提醒的心，当下的心，好，那个就是你的觉性啊，自归依佛啊，要让自己的心能够归依自性的觉性，让我们在人生的过程当中要走到危险的路还能够赶快自我解救啊，叫做自归依佛，当愿众生啊能够怎样体解大道，发无上心，而不再重蹈覆辙啊。所以归依佛啊是两足尊啊，不让我们再堕入地狱啊。那归依法呢啊，当然我们知道一切呢哦，不要等到果报才在那边求助嘛。你平常啊，在小病的时候啊，小小的习气，你都可以踩刹车。所以你说不小心掉进去，那当然是最好是不要哈、啊。那现在努力呢，难免啊，还是会有不小心。那你只要不小心，你就赶快当下马上提起正念啊，一定有效。是不是怕的就是我死不承认，我哪有？啊，我到地狱也没关系，没在怕哈、啊。有的人会这样哦，他为了要否定啊这个忏悔这件事情，他不想忏悔，他觉得他没有错啊，所以他就变成否定因果啊，否定什么地狱哈、啊？那你就掩耳盗铃的啦哈、啊。那还没有开始啊受苦，你就已经在帮自己制造很多的苦哈、啊。所以其实你最难得的是那一念的一个忏悔的心嘛哈，所以佛法呢就讲哦，佛陀说这个世间呢有两种人是最健康哈，第一种就是从来没有做过坏事，就是最健康嘛，是不是？他就不用担心啊，他做坏事会不会有怎么样哈，这是第一种嘛哈。第二种最健康的人就是啊，做了坏事会懂得忏悔，这叫二健儿之一，就是健康。人非圣贤，孰能无过？但是呢，有过则改，那善莫大焉。最善良的人啊，不是都没有做错的事情的人，而是做的坏事自己懂得啊，这是坏啊，我愿意改过啊。那这个很勇敢，而且又很善良哈、啊。那这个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啊态度啊，你要有这个态度，那你就啊可以再努力，然后让更多的人知道这件事情哈、啊。所以呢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念，所以学佛很重要啦。学佛呢让我们觉得人生有一个方向，有一个努力的方向。那不学佛的人呢，他其实啊是不知道怎么努力啦，做错事只能破罐子破摔啊，甚至于呢有的说就是这个社会都对不起我，所以我只能变成这么坏哈、啊。很多人都是把自己的过失归因于外在的环境哈，或者是自己的命运啊哈。但是呢，学佛要为自己的命运做主
这是最重要的一个态度。好，谢谢。师父吉祥，各位师兄阿弥陀佛。弟子洞宣今天的分享，台湾很多的地方发生的魔神仔，台语叫做魔神啊，也是魑魅魍魉的一种。当被魔神仔迷惑的人，都是老人居多，通常都会被带到山区里面。当隔天被找到人时，问谁带你去的？这几天都怎么过的？多数都回答有人带他去玩，吃好吃的牛排或鸡腿、炒面等等。但是从嘴巴里面只发现泥土、蚱蜢跟蚯蚓，这应该是幻觉所产生的颠倒想。这应该也跟今天本段经文所说的见报，也是如梦如幻的感受。我们现实所生活所见的所感受的，也不一定是真真实实的。佛法所说的万法唯心所造，一切都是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以上是弟子的分享，请师父慈悲开始。阿弥陀佛。谢谢东迁哦，东迁的经历非常的丰富哈，尤其对魔神仔哈都是很熟悉哈。我们一般呢，如果你在这个民间信仰里面哈，或者是这个宫庙啊哈，就常常会听到一些灵异的事件哈。这其中呢，其实也不乏是有佛法的轨迹哈。基本上呢，做恶事啊，它会有恶报哈；做善事哈，它就会有善报哈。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它不是只有佛陀才讲啊。其实只要懂得世间的道理，它都会有这样子的情况哈。但是佛法呢，它还在进一步的去告诉我们哈，你是怎么产生这样子的幻觉哈，幻视、幻听、幻味、幻触、幻心哈，这些都是幻哈。但是你的觉性呢在这些幻当中呢，要能够升起啊。那平常其实要养成习惯哈。那如果平常没有习惯呢，就会像这样子，他就是被牵着走，他都不知道他在做什么，在讲什么哈。甚至于呢，就像梦游的人哈，他也不知道他去哪里哈。那等到他醒过来，诶，也许有的人哈，还是从此都没有回来了哈。那有的呢是，哦，怎么好像到了另外一个世界去了哈。那你说这是幻吗？其实它就是一个身心灵的一种失序的状态，它进入了一个境界。这个境界当中呢，它是不能做主的，它也不知道它到哪里去啊。其实这叫做什么？业力啦哈。那业现前的时候啊，就像这个经典里面就讲，这地狱报啊，如果你看得到是地狱，是黑黑的，你怎么敢去？你当然不要去啊。问题是他看到的不是，就像刚才说，吃的是牛排，喝的是，他最喜欢的，然后地狱的景象是真的吗？没有，好色的人你看到的就是哇，满坑满谷都是美女，随便你享用，结果你跑去呢，你就发现根本就不是，是不是？那你喝的是真的吗？也许都是羊童汁，你不知道，你还以为是羊酒，虽然都是羊，可是这个喝起来就是不一样。但是等到你发现这么恐怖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那这就是，叫做什么？就是叫做业的障啦，你出现了这种景象，就像吸迷幻药，那你吸下去呢，你看到的景象都跟平常看到的不一样，所以为什么很多人就是上瘾，他就非要在迷幻的世界里面要摇头，要很舒服，好像快乐似神仙，就是因为他在那个景象里面，他其实不知道真实的状态是什么，那佛法呢，就是教我们呢保持清醒，保持正念，不要茫茫的，如果茫茫的呢，就是会被这个魔啦，那魔就是一个盲，让我们能够，失去正念的境界，那这就是盲的状态，那你的心呢就没有正念的时候，你会变成什么，都没有办法决定，没有办法控制，也没有办法做主，那其实是很危险的。
好，那谢谢东谦的分享哈。东谦是一个奇人呐、啊，那所以呢，他都会看到这个、听到这个哈，而且家里也有这些哈，所以呢，这个又要很注意，一定要好好的啊，好好的持楞严咒哈，那就可以远离这一些颠倒梦想啊。好，谢谢。